们来到了这个 Coffee Factory， Kluang Coffee Factory，OK， 参观他们炒咖啡 ，OK， 也有一些东西可以看看，可以去玩，可以试下炒他们的咖啡啊。然后那一边还有他的canteen啊，可以吃东西，喝他们的咖啡，好，这个是蛮出名的啊。Kluang Coffee Factory， 啊，基本上我们是那边是要坐 Grab 过来了，刚好就下毛毛雨，啊，天气也凉凉 ，OK， 看一下可以去炒一下它的咖啡。OK， 有一个大的杯子可以拍照之类的啦，啊，等一下我们再过去那边看看 ，OK， 就这样子，拜拜。我们去它的后面那边走走看看，拍一下照，没有什么东西哈，就过来这边它的canteen这一边喝它的免费咖啡跟叮当焦焦饼 ，free 的 ，OK， 咖啡也是 free 的 ，OK， 这些我们叫了，但是是要钱 ，OK，so 其实也蛮多人这样哦，我看一下啊。一元的呢。OK， 我们就在这边休息一下，然后等一下就去壁花街啊，等一下就去壁花街，然后吃个东西，时间也差不多去火车站了啊。我们先开动先，拜拜。我们来到这个壁花啊，哈，这壁花整条街去到玩很远 ，OK， 看一下，基本上一点点画啦，也没有很好看啊，幸好没有什么太阳，所以还可以走走啊，但是如果有小孩子那一些哇，不建议太阳大又很热的那种啊。就不建议走了啊，基本上也都没有来过，可以来看看啦。好，但是来过了过后看了这次过后就应该不会再来了。基本上是没有什么东西。好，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们要走去火车站。其实离火车站也不会很远了，5分钟走过去啊。我们也差不多要结束我们的行程了啊，就要去火车站。OK， 就这样子，拜拜。别墅里面唱黑，水池里面饮龙鱼。我送阿硕茶具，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4个字帅，大展宏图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又回到来居銮的新火车站了啊。今天一整天的行程就结束了啊，大家都很累了。有小朋友，我觉得不建议了啊，太累了，要走很远，吃喝喝，真的不适合小朋友了啊，造成小朋友很累啊。如果大人可以走的那一种啊，就走吃喝喝看还 OK 的啊，小朋友就不是很建议来了啊。来了一次过后，体验一次过后就 OK 了，叫我下次再来，我是不会再来了啊。So 今天行程就这样子了，拜拜。